给不了你想要的幸福，所以选择退出。因为爱你，所以让你选一个更好的归宿。东西要收拾完毕了，要准备出发了。昨天晚上在这个里面的卫生间里面充电，充完电现在车子又给它推到这个外面来了，因为这里面不让停车，所以只能是在把车子放到外面了。一进入广西的时候呢，就每天都是这种天气，对，车子得要每天找地方充电，这个是我最烦的。我不愿意进城，但是没办法，车子要不充电的话根本骑不动，太重了，所以说很烦。现在就把这些东西收拾一下，车子现在停在这，先收拾收拾。今天往苹果方向吧。先来看一下，我来这边蹭 WiFi， 因为我发一条视频出去，这个要花我1块钱的流量费，所以呢我就到处去蹭 WiFi。哎呀，走到这种酒店的门口一蹭 WiFi， 发一条视频就不用花钱了，就不用花流量费了。今天到苹果还有53公里。真心只能和真心相拥。这边的话一路上都是种这种甘蔗，特别多，一路上，而且那种大货车啊都是拉甘蔗的。那它这个甘蔗长得特别细，能看到吗？这甘蔗就是跟我比我这个手指头大没多少，而且很矮。这种甘蔗不知道是不是拿来榨那个甘蔗糖的，有没有广西的小伙伴给我普及一下？然后，它这个甘蔗跟我们，我小时候我们家也种甘蔗，但是跟我们家种的那种甘蔗完全不一样。我们家种的那种甘蔗是一整排的，它这个是一撮一撮一撮的，这样子一撮一撮，就跟芦苇似的。我，这个是我见过比较有意思的一种甘蔗林。现在是在爬坡，爬这个缓坡，但是啊，我跟你说，我进入广西之后就碰到这种天气特别烦人。然后我的车天天都得要去充电，现在那个小电池又没电了。昨天因为在那公园里面充电，然后半夜的时候被那个保安给撵走了，所以没有电池都没充满。这个大电池是满的，然后那个小电池没充满。啊，这条路走的车大车特别多，然后灰特别多。看一下我这个，那天弄的那个胶水没干，然后整个都黑乎乎的，哎呀，看得特别恶心。现在我是在田东县往这个叫什么，苹果的方向走，现在是在这个叫234国道吧，好像是234国道。这个国道上面这个大车特别多，我的天哪，一路上都在吃灰，哎呀，搞得我，你看我全身现在都已经变成泥人了，太脏了，这个灰尘特别大，哗哗哗的，大车一过，呼的，就那个大灰尘一大片就冲过来，哎呀，你看看我的太阳能板，这都是灰尘。但是我发现这个地方特别冷，我感觉广西比云南冷太多了，可能是天气的问题吧。这种天气看啊，这种天气一直都是阴天，就是没有下雨，但是阴天，这种天气特别冷。我的手都长冻疮了，我来广西手都长冻疮了。我在云南那个那么冷的地方，我都没有长冻疮，来广西竟然长冻疮了。哎呀，
好了，不说了，我继续往前走。今天到苹果，今天计划到苹果。这个车又没电了啊，得找到这个充电桩上面来充电了。跟这个有了这个转换头，有这个转换头的时候呢，就特别好用。只要没电了，就有这种充电桩，就可以找到这种充电桩来充电。现在呢，在充着电，看到吗？现在在充电呢。来充电，两边的那个电池都，这边的电池是没电了，另外那边电池呢，刚刚用，还有很多，来看一下。这个也用了挺多的，然后现在让它先充着吧。这边大电池也用了挺多的，这边呢电是比较贵的，这边的电是比较贵的。这边的电是1.2元，一度电1.2元。现在这个让他这边充电，然后我去找个吃的，前面那边有个快餐店，我去那边吃个快餐去。来这边吃个快餐呢，这个今天来吃点好的，这个鱼肉，还有这里面还有一些瘦肉啊，这个是那个云南白瓜。今天呢就不做饭了，就来这边吃个快餐就好了，简单吃一下，省得做饭太麻烦了。这边吃快餐还是挺便宜的，12元，还是很便宜的。看一下这个肥肉，这个肥肉还是挺好吃的，肥而不腻。还不错，挺香的。这边的这个米饭也是挺好吃的，这个菜也是做的挺好吃的，味道很不错。最好吃的是这个鱼，炸的骨头都特别脆，很香，特别好吃。他这边的菜做得特别好，特别好吃的那种。我吃了2碗米饭，那个老板娘一直看着我，都不好意思。我弄了一碗这个薏米粥喝一下，这个薏米粥不错，很好喝。那个薏米粥喝的有点那种甜甜的那个滋味，挺好喝的。12元，我还想再去盛一碗饭，那个老板娘一直看着我，我都不好意思去盛饭。这个薏米粥真的是可以，挺好的。这个是用薏米粉做的，挺好喝的。
个太好吃了，这个吃的特别的满足。现在车子已经电充完了，已经两个电池都已经充满了。然后今天晚上就找到了一个湿地公园，在这个湿地公园的这个停车场里面，今天晚上只能是在这个停车场里面露营了，因为没有地方露营了，也没，因为天已经黑了，就没有地方可以露营了，所以呢，就今天就找到这个湿地公园相对比较安静一点的地方。现在呢，帐篷已经搭好了，今天晚上呢，就因为太晚了，就不做饭了，就等明天早上早点起来。煮点稀饭吃吧，因为今天中午那时候应该算是下午了吧，下午的时候就在那边充电的时候就去那快餐店里面吃的挺饱的，现在也不觉得肚子饿。刚好这两天呢也没怎么睡好，现在就今天晚上就早点休息了。